认为无障碍旅游是专门提供给身心障碍者的行程，而且旅游环境中必须有无障碍的硬体设施。其实无障碍旅游适合使用的对象非常的广泛，除了身心障碍者之外，还包括孕妇、儿童、老人等等，也需要舒适友善能够提升行动力的旅游环境。有一天你我都会需要无障碍的旅游环境，一般民众的旅游方式和无障碍旅游需求者的方式有哪些不同？要如何做才能提供轻松友善的无障碍旅游呢？所有的旅游行程主要是由餐食、住宿、交通、景点四个元素所组成，只要在这四个元素中皆能体贴地提供无障碍旅游服务，就可创造无障碍旅游行程。让我们看看在这四个元素中要如何才能够符合无障碍旅游需求。一般旅游在搭乘游览车时往往忽略了这些人的需求，如果可以多些准备体贴的安排，当他们踏上旅游的时候会更加方便。一、服务人员在游览车阶梯下方增加木箱替代一阶高度，提供老人、孕妇、儿童方便上下车。二、服务人员从旁协助身障者上下车辆。三、选择具有升降机的游览车，方便轮椅者搭乘。透过辅具与人员的协助，改善交通上的问题，也拉近他们与旅游之间的距离。旅游景点中存在这些现象，相信你我都曾看过。美丽的旅游景点中忽略了这些人的需求，如果在环境规划上多些友善的安排，他们可以更亲近美丽的旅游景点。透过服务人员的协助以及良好的景点设施，还有周全的路线设计，让旅游更加轻松。除了享受美食外，也要吃得安心，用餐环境的友善度也是很重要的。透过简单的辅具设施，让环境更友善。而业者的细心，让他们走得更安心。安全的用餐环境是大家都想要的。
休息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，旅游过程中要有良好的住宿环境，才能拥有走得更长远的旅程。完善的设施以及友善的服务人员协助，让参与者都有宾至如归的感觉。其实要完成无障碍旅游并不难，只要在出门旅游以前有良好的游程规划，以及透过随行的人员、服务人员或提供适切的辅具的帮助下，就可以打造无障碍旅游的行程。